你认为这是在帮他解决问题，帮他说话吗？是的，省他们跟我爸爸妈妈吵。这会不会让你爸爸妈妈对他意见更大？不会的，他总是说我不那个不偏向他什么的。我说怎么的？我爸打了你，要不就我打我爸，可能吗？比如说啊，比如说他前面讲的，你父母对他说话那种态度，涉及到地位尊严这种话的时候，你是什么样的反应？我自己也难过，当时我就说了吧，我也不要这样说，就算全部是你们做的，我做的你不应当赶他走。你是当时说的还是事后去？后来，我当时我不是，一般都是后来，我后来私下再跟他们讲，跟我爸妈说。那为什么还会发生到最后会动手？那就说明你私下的交流并没有多大的作用。没有作用，有什么作用？他是天天说我没作用。廖先生觉得你尽力去做了吗？我做了，我觉得我做了。他说我没做。可是你这个做法，家里的其他人啊，包括你的哥哥他们，都能理解。对他会不会有？没有，没有，在这一点上没有一点。肯定有哎，是吧？他的哥哥，因为我跟他妈妈争吵，没有一点，他大哥也动手打了我，他大哥也动手打了我。他大哥是开店的，他是中午回来吃饭是吧？他回来吃饭，他妈妈就过去哭，哭的他老大就开始骂我，你是啥哈，还敢骂我妈妈？我都不理他。后来他就点我的名字，我说是他先骂我，他骂你就不可以啊？我说他怎么可以骂我呀？是吗？我又不是他生的，又不是他养的，你什么还说老子就打你？我说你打呗。我那时候还抱着我儿子几个月的脖子，他爸爸妈妈在旁边，他就过来扇我两个耳光。他爸爸妈妈站旁边劝都不劝，因为他在吗？他不在，他做事去了。他知道这个事情以后，知道自己没事，这个心里更不舒服。他完全没在乎，第二天就什么事都没有了，没有了。廖先生，哎呀，说起这个事，你说要大家，我也难过。你难过什么？你说解决怎么解决？后来就有一次我跟了吵口嘛，我是拉一把这个菜刀嘛，对着我老大，我说你竟动手，还好老大没有动手，动手我真的是砍过去。你是说？因为他没事事发生，他天天骂我没用嘛，就直接打了他嘛。你说他天天骂你没用，我们来讨论一下为什么，打个引号啊，为什么会没你在这种时候会没用呢？你我不在家打过了。你我去说有意思吗？你觉得打完就完了？说的有什么用呢？所谓的讨个说法，讲个理，这个事儿。因为你老大这个事嘛，你说他是错了是吧？这肯毫无疑问是错，打人是绝对不允许的。但是发生怎么办？你就跟他说不要打了，你错了。他道歉了，老大跟他道歉了。当时我姐七兄妹在家里进跟他敬酒，我打错了，我向你道歉，当着兄弟姐妹的面道歉。你的意思是道歉？我说道歉还能怎么样？还能吵下去？再不就打过一架，有意思吗？是从这个事情以后就跟父母分开了是吧？